日前真你的心情好了？今天是新中国老师生才艺表演的大好日子，心情当然好啦。你猜猜下一个精彩的节目会是什么？给你一个提示，巴拉巴巴巴。我知道了，是麦当当的双层牛肉吉士堡。双层牛肉，独特的洋葱加生菜，吉士洋葱小火包，芝麻面包盖上去。我看你是肚子饿了吧？所以我猜错了吗？我来公布答案吧。欢迎2年3班全体小朋友带来的爸爸爸共度有功华。就欣赏他们精彩的表演吧。手指好灵活，下个动作会是什么呢？做得备好了吗？大家跟我一起做！咚吧哩咚吧哩拜拜哩咚咚，咚吧哩咚吧哩拜拜哩咚咚，咚吧哩咚吧哩拜拜哩咚咚，拜拜！咚吧哩咚吧哩拜拜哩咚咚，咚吧哩咚吧哩拜拜哩咚咚，咚吧哩咚吧哩拜拜哩咚咚，剪刀石头布，左边头，右在边头。上上下下，两头上下爬，下个动作会是什么呢？准备好了吗？大家跟我一起做！咚吧哩咚吧哩拜拜哩咚咚，咚吧哩咚吧哩拜拜哩咚咚，咚吧哩咚吧哩拜拜哩咚咚，拜拜！咚吧哩咚吧哩拜拜哩咚咚，咚吧哩咚吧哩拜拜哩咚咚，咚吧哩咚吧哩拜拜哩咚咚，剪刀石头布。